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菜鸟游戏说。在王者荣耀这个游戏中，有很多的英雄，这些英雄的强度是根据技能机制来判断的，而人气则是根据多方面，涉及到颜值、皮肤以及特效等等。而有的英雄啊，就是因为拥有极强的打击感，将音效和视觉效果结合在了一起，从而大受欢迎。第一个就是花木兰，她在重剑状态蓄力之后打出爆炸伤害，实在是太爽了。第二个就是典韦，主要呢是键盘侠那个皮肤，二技能疯狂乱砍，视觉和听觉都是一种享受。第三个就是吕布了，一技能附魔的时候体验最佳，这是跳大招都无法相比的，真的有种天魔降临的感觉。所以说有的时候呀，这些好的感受也是会让大家操作更加流畅，你们喜欢吗？欢迎留言哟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就是这么多了，感谢收看今天的菜鸟游戏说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关注我们哟。